我的亲戚的小孩，然后这个大人要问讲，你阿妈要想要创啥？讲我想要做阿公，做阿公，伊讲比方吧，你要当太空人啊，科学家对吧？讲要做阿公，你有想要想要做阿公？伊讲阿公，逐工拢会使都在看电视。有没有道理？那就公资当然有道理，有道理啊！我的意思是说，小孩子懂什么？对，对不对？我你问我说啊，我国中的时候，我高中的时候，要让我选填志愿，我讲实在，我对社会一无所知。你嘛想要做阿公？那阵是想要做阿公啊，那阵是要爬小姐哈、啊。对对对，那我的意思是说，那我们真的要尊重年轻人志愿选填吗？其实一半一半的，我的看法。因为小孩子到，其实你到初中、高中、国中、高中到要考大学，其实孩子都还是懵懵懂懂的。他很多对真的实际上的那个年龄看起来他已经像长得各方面生理上各方面像大人，可是心智真的是还不是那么成熟。所以我是认为说，我们今天在这边谈的几位家长，我觉得都还不错，就是说有影响但有开放。你全部让他去的话都不理他。孩子将来有一天也会跟你讲说，爸爸妈妈，你那时候为什么不给我一点意见？我也看过这样的 case 啊，就是我一个朋友的小孩，他就是刚好相反，想念医学院，他就想救人，他就想当医生，可他的爸爸妈妈就说医生太累了，我们家环境做不到，而且你的功课也不够好，就没有让他做，就他就选了别的，选了别的以后呢，他结果他嫁的先生是医生，那嫁的医生。跟医生跟他出去的时候，跟你爸爸一样，不幸有一天发生车祸，那他就一直懊恼说，假如他先生的诊所，他也是练医生，他就可以接过来。而他现在先生走了，他现在是个住院医生而已，也没有开诊所，然后他家也没有什么，然后他自己一个富人家，在我那个年代，他要带四个小孩，他觉得很累，他觉得很累。所以我是认为说，家长可以影响，但是刚刚老师有说过，不要强迫性的影响、就是你让孩子去选，然后像阿德就这样子、跟他女儿分析，然后跟你选择、然后你选择以后你不要懊悔、懊悔也没有关系，我们重新再来、人生不是只有这样的路可以走、我是觉得这样子会比较好，或者说、人生走过的路应该几乎都不会白费了。对，只是你什么时候要发，对对对，当时用到你不知道，我刚刚就是有感而发、你看那个阿德可以写出很好的歌词、他是有参加诗友社、对不对？真的有，对、所以那个有帮助、我觉得真的影响不是我做写这个诗的问题，是我一直有选择权去选择我要做的事情。对，像比如说、我后来就是工作没有多久，不到三年，我就告诉自己说，我不要做办公桌，我以后的工作就要做我喜欢做的事情。然后呢，我喜欢做的事情不一定要上班，最好的方式是不要上班，可以让我灵活运用我的时间，因为我很会安排我的时间，然后我也很我很多选项也不可能在一个制度里面这样框框架架的，我那时候就是想要，比如我要去参加这个诗社，按道理如果一般来讲是不可能去参加的，就觉得你哪有那个程度啊，我告诉你，我二号不就把我的诗拿到啊，就去诗社，然后敲罗青他们家的门，我不认识他诗人呢、就直接拿给他，真的就那个时候就觉得说，我喜欢做的事，我要积极去参与啊，就没有，主要我是要附和那个宏宇说的。他说：“因为你走过的路都会留下，没有白费，都没有白费。为什么没有白费？你去参加在学生时代，你参加那个诗友社的时候，你不是为了要当诗人，你是有兴趣。可是你的兴趣在这个环境熏陶之下，你的文学底子就会比没有参加的人更高，你才有机会吧？对了，那个肥沃的泥土，你已经耕耘下去了。这个有，这个有。”